今天我们要持续我们的教学，对。然后今天会教到的东西就是仙人掌收割机跟甘蔗收割机，对。然后我们读地图，走个几步，走个两三步，跳一圈，好了，应该都 OK 了吧？按下 X。哦，读完了，好快。OK， 怎么做那个机器呢？首先我们要回到我们的小房子。不要下雨，我的心情是开朗的。我们不要下雨，跳跳跳，我们很快乐。嘿，我看一下有没有残影好了，应该是没有，因为有坐骑的关系。对，等一下，我的啊，顺便制作的时候充电好了。应该已经挂那么久，所以我在想 ，yes， 电力是满的。这个跟这个脱掉。嘿，我不要怎么那么乱啊！天哪，这样子我不能好好做事。这西瓜应该是我从右边拿出来的。还好电足够。呵呵，我都没有用到核能发电，我就是不要用了。虽然把你做出来，但是我不要用了，呵呵。我有高级太阳能，我就很爽。量子装真的是非常耗电的一个东西啊。等它，我们就等它完成。好了，交换，带上。还有我们趁它充电的时候下来，就是把一些东西给整理一下。这样直的、横的啊，这是设定嘛？这是以预设排序，预设不要用，我还是觉得很乱哎。这样看起来好棒。那这个呢？哦，这个不用，这看就很整齐啊。然后这个，好吧，就我的镭射枪。你不可以，你一定要在这里。这么乱我无法做事。好，我决定了，我再来做一个箱子，叫做算了。本来想说就是做一些杂七杂八的东西。对，然后啊，对哦，高度问题哦，每次都这样傻乎乎的。我好壮，再重做一次。木头，大概要被我拉去右边了吧？我觉得。右边，拿去，然后把它放在一个比较安然 OK 的地方。我觉得这里不错，简直是乱放。OK， 怎么做那台机器呢？首先我等一下先从右边拿出我们前提已经做过的东西。这些东西暂时就先放进去好了。肚子饿不饿？也不饿。裤子也应该也充饱了。裤，我要穿，勇者不穿裤子。那我都脱掉，然后穿一件裤子，我觉得这样很帅。你看，就穿一件裤子，这样很帅，我觉得就是很特别。对，好，就穿这样子。怎么做呢？首先，我们先把前提做的东西做出来，因为我不想浪费材料，所以我就先直接从右边拿喽。伐木机，我们来看一下怎么做，复习一次。看清楚怎么做。就是这样。好，复习完了，我们就把它拿出来喽。对，我们需要它，然后我们还需要仙人掌。对，仙人掌，在哪里啊？仙人掌在哪里啊？哦，有了。然后玻璃，冲过去。然后玻璃都有了，怎么排列？放中间，仙人掌放角角，然后玻璃放菱形，出来了，仙人掌收割机，大概就只会出现这一种而已。对，然后一下我们应该有甘蔗对吧？甘蔗，我记得我们有甘蔗哦。虽然我也不知道甘蔗我到底拿去种在哪里啊，我知道了，好像是在前面那个地方，是不是？好的，甘蔗啊，算了，我们要做的甘蔗收割机，理所当然的也是需要甘蔗。OK， 我们从右边请来甘蔗。
同样的，我们还需要这台机器，然后一样，甘蔗就像这样排边边，然后不是玻璃给它围起来，将将出现了甘蔗收缩机，呀，就是它。哎，这两个机器怎么用呢？哎，非常的理所当然，我们就把它，把它机器木质电管，石材木质传，这是传物管，我们不需要传物管，我们就要石材电管。然后我们还需要一个比较大的空间，越是往前数七个跟往右数七个的一个大大的范围。对，然后怎么使用，我们就先再把甘蔗给拿出来用。沙子，我们需要沙子。然后还有泥。好，这两个道具。然后我看看，好，大概就是这些道具。这些道具都有在前提的部分都有教过咯。对，没有看的一定要去看。我们的农田已经收成好了，好大一片。我不想踩到的农田，我们来看一下。收割机，箱子有43个，然后收割机它，我有没有发现啊？收割机没有运作，怎么会有事？调成白天看看。对耶，收割机并没有运作。怎样？要拍一二吗？一二的话，待会吧。我现在在录林业。干嘛不拍 him？ him 哦，him 好啦。对哦，说到 him 哦， him 他第三集我可能下一集就死掉了吧，因为那个英式红茶告诉我，就是评论上有说，其实我就是一直跑远一点的地方找 him 是错误的，而且这样好像是叫他来我家的意思。我看到那留言，怎么办？我昨天很恐怖。你就尽量不要死。好，尽量不要死，就算我死了，我也要开之后我要开冲刺来整 him。好了，我先继续拍，待会再来拍一二吧。好。OK， 那我们继续。至于机器为什么没有把我就是成熟的给收起来，这部分我也不太了解。怎么讲？为什么？不是机器正常运作吗？都是的。你为什么不运作？你心情不好吗？我把你关掉。为什么关掉之后就跑起来了？启动。为什么都会这样慢慢的跑？好。好吧，算了，好怪啊。至于这里，我看一下，这里是 OK 的，这里没有什么事情。西瓜，我看一下有没有收成西瓜，没有，大概是还没长好吧。然后这里应该有一点点了吧，有十个了。然后我们继续，然后空间感觉上不够，需要7×7的范围。然后我们就整理一下地形，对，我要把这个7×7的范围全部弄成。我们先把机器放走，这是对这个，我们先把它创造模式变成无限了。这个仙人掌收割机，然后我们把这边全部弄成仙人掌，我们待会见喽。OK， 好，欢迎回来。好痛好痛。我大概排列就像这样子，往后面数七格，往前数七格，然后左右也数七格。我算错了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个啊！你简直太过分！然后再往这边数七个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啊！对，就是好痛！对，就像这样，对，就像这样数七个，就这样一大片。然后它侦测的范围是，如果你有高于三根的，像这样，它就会自动采收。我们还没有给它接电，所以它目前是不会采收的。对，好痛，我只是拿出来而已。好，那我们就给它来点电力波。电力哦，怎么给它？悲剧了！我知道了，我去拿个东西，我们马上回来。欢迎回来。我拿了这只，我拿了这个，好，我们设定一下模式。好。简短模式，然后我们从下面给它电力好了，就是从好痛，这个下面这里对哦，沙子，所以我还得再挖一层深的，因为沙子会往下掉。好，一二三四五六
心，因为是在正上面啊，不是，应该是这样才对。沙子，啊，哎，刚好，我真是佩服我自己这么厉害。然后啊，我发现我的十字电管不够，哎，对啊，不够。右边，有右边，这是一件好事。钻石，木质石质，金质铁钻，黑曜石，木质石质。我刚刚拿什么？哦，电管啊。好，就麻烦你了。就像这样，把它牵出来吧。然后电管，然后就像这样把它传出来。然后很简单的木管，然后再一个机器，然后再把电给电呢？算了。电线，等一下调整一下麦克风。我发现有时候有声音大，有声音小，真是烦死了。好，接过来。嘿，当，刚刚好。然后把它给很简单的给它接到这里来。然后很简单的，我是声音要变小声，我还是讲话大声一点好了。然后再随便拿个机关之类的，好啦，红石火把啦，虽然有人教过说就用那个就好，哎，就像这样，它就会帮你弄电，然后你会，哦，对了，我们放一个箱子在上面好了。我的木头该不会啊，不用，我没有伐木机啊，对不对？给我赐予我少许木头，谢谢。伐木机真是一个很好用的东西。好，就像这样子把它围起来吧。哎，箱子，我有小箱箱，漂亮的可爱小箱子，然后跳过去，啊，好痛！哦，到了，哎，给他一个箱子，然后我们来测试一下，哦，好痛，有没有成功？嘿，哎，吃掉了，不是我打的，哎，再一次。我现在是创造，如果你像这样挥，它是要需要是，哎，不见了。好，这次不要动它，我都不要，哦，不见了，去哪了？好，我们就，哦，好痛，没东西，哦，好痛哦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有没有东西而已啊啊，好像是它接到旁边去，是不是？不能够接它正上方的样子了。好，我们测试一下，给它放旁边。哎，有了，三个，哦，好痛哦。哎，成功了，这样哦，好痛！虽然是不会受伤，可是这也太过分了。嘿，好像这样子就可以成功喽。然后我们就像这样子，一直给他，像这样可以连续做测试。哎，吃掉，然后被传送到这个小箱箱。哎呦，刚刚好，成功了。我现在真的有下来吗？应该是有的。好。然后我们给它调整到白天之后，我们要开始测试啊，好痛！我们要开始测试这个，甘蔗收缩机 ，yes， 就是它。哎，这怎么有个破洞？理所当然的，我还需要在一个更大的空地，所以恐怕这边又要再移除一点点。好吧，改天再来移除掉。因为空间实在是不太大，这里够吗？我算一下好了，从这里如果这边是机器的话。1 2 3 4 5 6 7，哎，没有碰到楼梯。1 2 3 4 5 6 7 ，OK， 这个墙壁没问题。可是这边可能就有问题了。1 2 3 4 5，这边可以缩短没关系啦。然后1 2 3 4 5 6 7，哎，刚好，那就从这里开始吧。好，我们待会见喽。开启创造，不要开启创造。说真的，我光用那个之后，我挖了好几次的东西耶。如果神奇木斧就好了，就敲一下，然后就可以东西弄出来。好了，待会就用好了，我们待会见，拜拜。欢迎回来。哎，对，没错，我们弄好喽，就像这样子。中间就是机器，然后我用环形，有没有看到地图上一个漂亮的环绕，对吧？有没有？很漂亮哦。我要用这样子设计，然后同样的，我们需要给它引擎与电力。我们先做一个箱子给它好了。哎，等一下，我宝贝的木管，一个小的就
够了，一个小的就够了，一个小的就够了。OK， 一个小小的箱子，然后我们用直接用十字电管给它接过去，就没啥问题了。哎，好。因为是沙子跟水的关系，所以我要往下钻，恐怕需要点技术。嗯，应该往深一点的方向，直接往上好了啦，因为就往上三个就没事了。一二两个高嘛，对不对？他们长到这里到这里，然后我再啊飞不到，创造 open， 好，这样解，哎，喂，对啊，就像这样接过来就 OK 了，应该没有挡到他们的生长范围吧？应该啦，我是说应该。嘿嘿嘿，接过来，嘿，嗯对，啊对哦，太靠近了。不可以太靠近，来，中回去，嘿 ，OK， 接，哟，传送过去了，一条丝线，然后我们就再测试一下吧，关闭，我好像没甘蔗，对不对？对，没有甘蔗，然后我们就随便找一根甘蔗来做个测验，做个实验吧，好看一下。它消失了，哦，很好。然后我们去检查一下箱子里面有没有，有一根小甘蔗。好，我们的甘蔗种植机也正式完成。OK， 然后再来要教些什么呢？再来要教什么？我看一下好了，还有什么机器是没教过的？哦，蘑菇，对哦，差点忘了。好，我们瞬间移动到我们家吧。嘿，各位安安。对，我们终于回来了呵呵。然后我们要准备一些材料，就是我们还要再持续用我们的这些道具。对，怎么弄呢？我觉得，每次都会搞反就机器的那个位置。我们一样的，我们再做出我们上次我们拿到的那个伐木机器，对，就是它。然后机器之外还需要这两个啦，就是之前有教过的，对。然后我们需要两种不一样的蘑菇，对，蘑菇的话嘛，我好像有又好像没有，应该是没有吧，我觉得应该是没有，好吧，我们来找一下蘑菇。我发现我找东西的技术真是有够烂的，可能是太紧张之类的吧，我也不知道我在紧张些什么。应该是在前面这部分，我觉得有了红色的蘑菇跟这两种不同颜色的蘑菇，然后玻璃，看一下有没有玻璃去哪里了？玻璃，意外的玻璃不见了。好了，我们开始做吧。怎么做？像这样放在这边一样，玻璃放菱形，蘑菇要以交替的方式放，对，红色的放红色。没有颜色放这样就会出现了蘑菇种植机，然后同样的我们再用这个来做出蘑菇的就是采收机啦，对，然后因为蘑菇它要很暗的地方才能长大嘛。你怎么了吗？你怎么好像感觉回来了？好，我好好吧，拜拜。然后我们要用这两个机器来就是种植，对，因为那需要很暗的地方，带钱，所以啊我在录音啊，然后录音，我刚干嘛？哦，讨厌的 RC 好友，然后我们就，我好像真的是很爱讲然后呢，好啦，不管，这次不说然后了，这次一直给他讲一刀。怎么弄呢？首先我们需要就是找一个比较暗的地方，对。然后我在想，我们用机器就是把这个地方给挖一个大洞，很大很大的洞。然后门就是在这里嘛，对不对？然后里面就是一个很大的洞，约要在19×19的平面，五格高，而且一定要很暗，就是很暗就对。好吧，就从这里挖开一个小洞，然后我们待会见咯。嘿，大家好，我们又回来了。下雨天，呵呵。
对，然后我已经成功的把这边挖开了一个大洞。嗯，上面的地方还是插个火把吧，因为他说暗度，你会看见这么的乱世，亮度要很暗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就听他的话，听妈妈的话，对，要把它给填充起来。哎，对，哎，哦，吓到，好多尼，应该没事。哦，好，帮你调整。好了，这样应该就不会有打雷声了。嗯，就像这样子，应该就足够了。我们需要的是19×19的方，我们算一下好了。哎，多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，超过十二，那个长不用算了，一定很大。然后我们就把它给堵起来，因为那时候亮度极暗，所以一定要，哇，好暗哦。哎，都先这样亮着好了。然后在采收的过程中再给它做一个调整。对，好，我们就把我们刚刚的机器摆上去。嗯，菇类种植机跟菇类收割机，蘑菇啦。嗯，放在哪边是正中间呢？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二的是六，一二三四五六，好，就是约在这里的地方。好。好，两个机器都有了吗？然后我们就用地表砖的方式，再从外面把电管给接进来吧。嗯，开启创造，用锤的。嗯嗯，地哦，我们还是照用两格深的地方好了，这样应该就可以接到电管。然后我们先冲出去。啊，来动动，为什么会在这里？好吧，既然在这里就这样了吧。然后我们要从那里把电给接过来，因为它有能量散失，因为如果像这样接太长，其实它的电力会消失，所以我们就磕我们从这里好了，这里好像比较近啊，我踩到了，没事没事，我们就用，我该不要把它丢进去了吧，真的是齁，每次都会忘记有在身上，我又没看到。我找东西记录怎么那么烂？就算眼睛瞄过一下，我还要就是会看不到。嗯哼，我们用电线接过来。我发现这电线，如果你想要空着这样接，其实真的很难。哎，好，嗯，还没到。哎，怎么会有这个？啊，我知道了，就是之前在消除这块大地的时候残留的吧，然后应该是在这下面吧，对对对对对，入口我堵掉，应该是对对对，哎，说是对对对，在这里，嘿，然后呀呀，再来，对，过来过来过来，呀呀呀呀呀呀呀，哎，引擎嘞。什么声音？我怎么听到这个声音就想到 him？ 啊，吓到！不可能啊！然后我们就用工业引擎给他来点 surprise 吧。按错了。好，嗯，好。喂，不是，哎，放反了。我要是先把木质引擎接上去，好像它比较好定位。嗯，木质电管呀，就是你了。然后，哎，卡住，卡住，卡住。好了，过来了。然后就直接像这样吧，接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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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嗯，理所当然的，我们要看它需要什么啊？火把掉掉了，用这个好了。亮度应该没有说很亮吧，嗯，这样很容易生怪，好恐怖。我看一下，它需要沼泽土，沼泽土这种东西要怎么做？天哪，沼泽土，沼泽土要怎么做 ？Who can tell me？ 还是沼泽土，它只要敲敲就有了。我们还是仔细看一下有没有类似像按 R 可以告诉你怎么种的好了，因为沼泽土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种，就是怎么把
做出来，看一下，这是什么？中介石哦，沼泽土、泥土跟两种不一样的蘑菇，我有两种不一样的蘑菇来给你。沼泽土应该是这个吧？浮土、沼泽土，哎、欸，对，就是它。按 R， 有了。沼泽土这样做，真假的？怎么好像怪怪的？是沼泽土吗？不像沼泽土呢。哎、欸，等那到底是什么图？看一下我中间这边有没有好了。这个啦，哎、欸，不是，哎、欸，那个到底是什么图？这个吗？也不是。我还是先查看一下好了。对，然后我们待会见。See you guys 。嗨，大家好，又回来啦。对。然后我因为找不到菌丝的合成方法，然后我就用它，好像是这个吧，对不对？这个是不是去挖一下沼泽土就会有了这个东西？菌丝这种东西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合成，所以就先请了右边一下。对啊，如果你们就是有网友知道说菌丝怎么给它做出来的话，可以分享在我的影片下面让大家了解一下。对，然后我已经启动了这个机器，我们看一下它在干嘛好了。机器它的规定范围我也不知道它是怎么弄的、欸、怎么会有方块一直像这样，因为好像范围不够大的感觉，它自己就挖开了，对，它自己挖开了。好慢，为什么这么慢？还是另外一边也在那个，好怪哦。你是嫌范围不够大吗？目前还没有任何动静。好怪好怪，怪怪的蘑菇种植机。但是不管，我们还是等它自己这样慢慢自己就，看看它想调整成怎样的模式。古力巴在吃甘蔗，我没有要进去。来逼我。你东西爆炸，我这边版本是没有那个防炸的、哦，我这边一大堆工业机器，你敢乱来？我 biang biang 哦，很好，过去。他到底想变成什么呢？好吧，让我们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科，挖开了。为什么要保留这一块？这设计好怪哦！停了！那边又有那个好像方块又要过来的样子。我发现引擎非常不给力耶，怎么了吗？来，给你太阳。哦，重新。哦，安德南先生是安德南先生，大概匆匆忙忙的又要过一个繁忙的夏天。偷东西，至于要偷谁的我不知道。等等，这里面就我，他该不会想偷我的吧？胡思乱想。好，我们再给他多加一个引擎看看。啊，应该是电力，我接太长了，电力那个了，就是怎样讲，就散失啊。对，没关系，我们有他，就不用担心了。爽了吧？这么多！不要让我那个，拜托，不要让我那个东西全部吸过来。关闭，然后，关掉。这样，按掉。不要累积在我包包里，不要累积在我包包里。看一下情况，他到底想挖成怎样？怎么越挖越奇怪？这什么形状？看起来歪歪的。他在干嘛？纳尼？我怎么感觉他想越挖越奇怪？我怎么觉得好像我机器装错了？因为这好像是上面又下面，下面又上面的感觉。他越挖越奇怪。怎么了吗？现在怎么停下来了？他留这一块是什么意思？
然后嘞？然后嘞？Hello，你还在运作吗？还是你傻了？耕地的奇怪，他并没有在运作，奇怪，他还是他还在挖别的地方啊？哎，为什么这样？好怪啊！往上哎，他居然是往上清除掉这么多方块，然后像这样形成这么大一片，你到底想干嘛？然后你看，就像留下这样，这中间一根，什么意思啊？天哪！还是我方块放错了，因为那种方块其实我也不知道该怎么放，我要怪怪的。蘑菇，蘑菇，然后菌丝，这是菌丝没错吧？拿哎、欸，我拿来弄弄看好了，看样子两个东西都一样。菌丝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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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全是菌丝。哎、欸，抖，好怪哦。这蘑菇种植机居然需要菌丝，还是它需要沼泽土？我不知道，随便放一个进去看看好了。哎、欸，好像也不是、欸。那现在要怎么办？现在嘞？现在要怎么办？哎、欸，有点莫名其妙、哦。好，我再测试一下，我们待会见。拜拜 ，Hello， 又回来喽。嗯，经过测试之后发现，其实是要用这个英文字的。可是这英文字的我不会做哎、欸，我甚至连最基本这两个中文字的菌丝我都不会做，你还要我做这英文的，这怎么做、啊？好怪啊。嗯，然后它就像这样子种了一圈的蘑菇，我发现量度不大，所以它不会长大，所以我要给它把这里就是关掉，对，就像这样，像这样子的范围内把它给关闭起来，让它不要就是太亮，对。然后整理过后，我们待会见，拜拜。嗨，嘿，又回来了。对，然后我用了就是填充机的机器，把这里给全部框起来了。对，然后我好像用错石头，结果石头变成这样子，感觉好伟大。好，我们就像这样打开一个小洞，这样就可以进来看一下怎么样了。嗯、这采收机如果在下面的话，会不会有问题啊？这采收机啊，我有点好奇耶，要不要把它装到上面来啊？就看看会不会采收这样子。好，决定了，我帮你打掉。嘿，跳下来，跳下来，然后用电管把它给接到上面来。嘿，对，这是什么？哦，甘蔗收割机怎么多了一台？啊，对哦，是用在示范不小心按到。然后箱子，我们再拿一个箱子给它装起来。对，装起来，大概教学就是就这样子吧。对，今天的教学可能还没有人拍多久，拍太久。OK， 这就是蘑菇，然后我们再把门关起来，之后它就会慢慢的帮我们的蘑菇长大，帮我们收成肉。它会过个两三年再来看好了，而且里面好像会生怪，对，里面会生怪，所以不要靠近。OK， 今天的教学就到这里做一个结束。谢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